拆壳。你有没有从我这里拿个一只起来？然后这个先，然后电池去掉。放旁边，然后就到这个了。这个线拔。这个先拔掉，然后这个给它挪开。就往前面拽一下就好了。拽一下，然后就到这个拆板子，拽一下这个东西是挡住板子那个了，往前拽一下板子好拿好换。对。然后就这样子倒出来，倒出来就可以了。然后再放进去，这边先放这一头塞进去，然后这边这样子放下去不会卡住。然后再把螺丝打上。我有电。这样子按进去。然后拿个尖嘴钳给它上紧。上紧。然后这个电池就这样子插上去，盖线插上去，就这样子盖紧。打上螺丝，然后你再开个机。